这个麻辣牛舌头蘸上我这个麻辣料，味道肯定美劲了。我们的美味麻辣牛舌头熟了，看这牛舌头颜色美劲了，食欲上来了，那不挺好吗哥变小了呢？正常情况。嗯。来最后一个，弟弟上桌。嗯。来吧，弟弟，快吃。 这个麻辣牛舌头沾上我这个麻辣料，味道肯定没绝了。嗯，嫩没绝了。嗯，嗯。 感觉上来了，<laughs> 那不挺好吗？多沾点这个料。哈哈哈，弟弟，你这一口咬的太可爱了，嗯，<laughs> 咬出月亮了。 嗯，牛舌头这玩意儿全是瘦肉，而且一切里边有汁水。嗯，舌头这样一咬蘸料，然后我一咬这个舌头。 真是美味啊！哥，牛舌头这样吃，味道干儿的都不知道。<laughs> 好吃就多吃点儿，我做的牛舌头我弟弟爱吃，这不挺好吗？